索隆面对死神如何破局？无敌的 BigMom 还有机会吗？大家好，我是朱亚本。作为牛年最后一话，海贼王1038话都看完了吗？本话虽然零散，却有一些值得讨论的细节，我们逐个来看。索隆要死了吗？1038话焦点之一即是索隆面前出现的死神。这场鬼岛决战，索隆相当于用了2条命。第一场战斗是与大妈和凯多的对决，最后全身重伤，骨头断裂。随后在1017话，乔巴向毛皮族的山羊医生要到了超级恢复秘药，当时代价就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药效过后要承受数倍的痛苦。索隆选择吃下，接着就是与镜的决战。第2场战斗虽然索隆没有遭遇像霸海那样的必杀技，却被镜打飞了很多次，也承受了大量伤害。细数下来，索隆应该是这场决战目前为止受伤最多的一个人。而到了1038话，乔巴开始担心索隆的伤势，随后镜头切到索隆这边，尾田有意在强调这两者的关联。既然索隆已经获胜，他在这场战争里的任务已经结束，那么就到了承担后果的时候了。一旦药效消失，他就要承担双倍痛苦。之前本就变成木乃伊的身体将会再次失去行动能力，这就解释了索隆为什么说自己的身体动不了。那么在他眼前出现的这个手持镰刀的骷髅身影又是什么呢？除了那与死神一致的造型外，周围独特的迷雾也许更能揭开他的身份。这种迷雾以前出现过吗？漫画254话，美丽的船精灵出现，但是乌索普躲在树后面偷看，船的四周也出现了类似的迷雾。美丽笑了一声，乌索普似乎因为太过吃惊晕过去了，找到他的还是索隆。随后在351话，弗兰奇就十分肯定地告诉乌索普，他所看到的就是船精灵化身的人形。美丽原本只是一艘没有生命的船，但船精灵诞生后，就如同给船注入了灵魂，并能以自己的意识行动，帮助伙伴。这种帮助并不是概念中的，而是能产生实际效果，例如维修船只、自动驾驶船只等等。既然有船精灵，也就意味着灵体这个设定在海贼王中是存在的，也许其他物品或者鬼神也能在迷雾中现身，来影响现实。回头来看1038话，如果这些迷雾即是死神带来的，那么它的出现有什么目的呢？在各种神话中，死神都代表着掌管死亡的神明，手中的镰刀往往是用来收割生命和灵魂。他对索隆摆出的攻击动作，就好像准备把一个生命走到尽头的人收归冥界一般。索隆目前正是处于濒死的状态，2倍痛苦的巨量伤害已经足够夺走他的性命。他现在面临的就是生死危机，如果不能逃过死神的制裁，他的性命就将了结在这里。当然我们知道那是不可能的，所以索隆一定会有救星。弗兰奇虽然已经往这个方向赶来，但远水救不了近火，死神已经举起镰刀，能够拯救索隆的一定是身边的事物。我想你已经猜到了，索隆的刀，特别是那把研磨。研磨有着许多奇特的设定，例如它会擅自释放主人的霸气，必须像拔河一样将霸气抢回来。又比如1032话时，研磨会因为日和的琴音暴走。刀剑原本是没有生命的物体，为什么会被声音影响呢？后来在索隆的回忆中，双月跟三郎曾说，刀也有自己的个性，性格是生物才拥有的特性。刀为什么会有个性呢？如果把这些线索串联起来，再回过头来看研磨这个名字，也许这把刀中正是寄宿着地狱之王的战斗灵魂，有着疯狂认真的战斗意志，会为了战胜对手豁出一切，不惜吞噬霸气。因为与光月玉田的深厚羁绊，才会对玉田最爱的琴音有着同样的触动。而在索隆觉醒的霸王色第一次驾驭研磨击败强敌后，索隆也得到了研磨的认可。现在当新的主人遭到危险时，研磨很可能以灵体的方式出现，挡下死神，化解危机。索隆在半梦半醒中再次晕倒，直到被弗兰奇救走，对称了之前乌索普与弗兰奇交谈船精灵的剧情。弗兰奇也许会有新的感慨，小哥，你看到刀精灵了。海贼王里看起来不像男人的角色，往往都是真男人。一战与 CP0 交手的这段剧情十分让人意外，却又很合理。第一个合理的地方是他们的位置，一战和之前的罗宾布鲁克一样，都是从2楼跳下来到地面1层，这里也是之前阿普德雷克和 CP0 交手的地方。但是罗宾和布鲁克就是在这里趁乱逃走，所以2名 CP0 在接到大看板败北的情报后，顶着火势追了过来，刚好碰到了倚仗。虽然漫画场景切来切去，但尾田一直没有忘记保持城堡地图的结构。第二个合理的地方是倚仗和赤教九侠的宿命，从一开始这些武士们就是抱着必死的信念来讨伐凯多，倚仗本人就不止一次流露过豁出性命的想法。目前警卫们小菊重伤被乌索普救走，雷战准备和福禄寿同归于尽，阿修罗童子被炸弹重创，犬狼猫蝮蛇以各自极限击败强敌，只剩下和松、倚仗和传次郎没有特别关键的表现。想来尾田应该也不会放过他们，传次郎很可能出现在小紫身边，与他一起完成对大蛇的绝杀。倚仗目前的重伤状态，要同时对付2名 CP0 获胜的可能性极低，但却能拖住他们的行动。毕竟他们自己说了，目前的重点是在草帽一伙上，必须赶在战争结束前将罗宾抓走。赤教九侠既然把草帽一伙视为拯救和之国的希望，那对他们来说，尽可能为草帽一伙减少阻碍，就是义不容辞。所以最后倚仗喊出了 CP0，并将子弹上膛，做好了以命相搏的觉悟。而对 CP0 来说，身为白胡子原队长级别的倚仗，并不是那么容易打发的对手，与他战斗必定会耽误抓捕罗宾的时间，所以他们才想假装没看到。然而这场战斗已经不可避免，最后的结局很可能是 CP0 获胜。
但错失了抓捕罗宾的最佳时机。超新星们与四皇的战争有了结果，他们也就只能选择撤退。请容我先说一句，看十郎绝对值得上一个败方 MVP。铺垫了10几话的鬼岛终极火药库终于出现了，镜头不多，但细节拉满。首先是武器库中间这几颗巨型炸药，上面印着的是牛角骷髅标志，和百兽海贼团的旗帜有点像，却不一样。这个其实是炸药骷髅标志的一个变形，加上了百兽海贼团的特色。不过这个体积估计只有满霸者和干部级别的人才能使用。除了这几个巨型炸弹外，我们还能看到一些常规武器，比如大炮，这种应该就是普通海贼使用的武器了。不过边上有个放射性材料的警示标志，难道说奎因和百兽海贼团已经研发出了更加恐怖的放射性武器？海贼王的世界越来越离谱了。当然离谱的还有那个火焰恶魔火箭放，在遭到大河的攻击后，居然还会念叨大蛇大人，他似乎已经不仅仅是看十郎的画作。一般来说，恶魔果实能力者战败或者死亡时，能力就会解除，但看十郎画完最后的画作后就倒下了。与此同时，火焰恶魔火箭放诞生，开始执行点燃炸药毁灭鬼岛的计划。后来乌索普救走警卫们和小居时，并没有带上看十郎，他的肉身应该还待在燃烧的阁楼内，而结局也只能被火烧死。无论看十郎是即将死亡还是已经挂掉，能在这种状态下维持这么强大的能力效果，似乎与之前恶魔果实的设定互相冲突。如果要解释的话，也许就是看十郎用自己最后的性命化作了火前坊，因为在日本妖怪传说中，火前坊就是一种由尸体怨气化成的妖怪，许多高僧选择自焚圆寂，久而久之，没有修行完的灵魂以及尸体中的怨气就化作了怪物，这与看十郎最后的遭遇完全契合，在烈焰中死去，抱着怨念化作妖怪，在最后还想毁掉和之国，为黑炭家复仇。看十郎是个可怜又可恨的角色，但这个火焰恶魔是绝对必须阻止的灾难。大河的能力都是冰系招式，本画中大河一口无视冰牙，就直接冻结了巨型炸弹，效果堪比亲自的冰冻果实。后来攻击火前坊的那一记马换刃，不仅将其打飞，还留下了一道冰痕，显然也是冰系招式。这两人就像是宿敌一般，对阵狂魔尾田安排了一场冰火对决。黑炭一族代表着和之国的恶，由大河来解决掉代表着黑炭一族的怨念，完成为和之国而战的主线任务。不过以海贼王的套路，最后必定会有更加戏剧化的结局。火前坊很可能在被大河彻底击败前点燃炸药，鬼岛城堡内又因为疯狂蔓延的火势，所有人都陷入绝境。那么唯一能破局的，也许就只有祈求天降好雨了。和之国现在正巧就有一个超级人工降雨机器，还记得向主招牌喷火雨吗？它可以用鼻子吸收水分，然后洒向背上的佐物王国，水量堪比洪水，所以向主完全可以吸收和之国附近海域的水分，然后洒向整座鬼岛。巧合的是，鬼岛城堡屋顶正好有个破洞，而火药库刚好在最底层，向主喷洒的雨水从洞口流入，可以自上而下浇灭城堡内所有战火。恩泽的雨水带来和解，鬼岛决战也可以落幕了。记得罗和大妈这场非对称决战到底要怎么收场？毕格曼在本画中展现了身为四皇的实力，罗和基德也展现出了新时代们的力量，仰卧起坐。面对苛命的大妈，罗和基德的普通招式根本无法匹敌，也唯有被逼到绝境中，豁出一切使用觉醒的力量，才能破防大妈。本画中罗再次使用了手术果实的觉醒招式 Clone 麻醉，招式本身并没有什么新意，同样是浓缩了论，同样是加强鬼气的刀刃，同样是穿透大妈的身体，同样是在体内爆发冲击，一切都跟1030话时的表现一模一样。只不过这次换了个角度，让我们看到了罗那夸张的40米大刀，这种穿透物体却不造成伤害的样子，莫名让我想起了隔壁村带土的空间忍术。罗的 Clone 实际上达成了在空间内操纵特定事物的结果，它不仅让鬼气的刀刃变出了超乎常理的长度，而且穿透了大妈号称钢铁气球的坚固皮肤。换言之， Clone 的力量可以改变任何物体的形态，并到达空间内的任何位置。而罗后来发动冲击波动的分镜里，我们还能看到剑柄处有一股气息，这应该是罗发动冲击时的效果，而此刻的刀刃就变成了他穿到伤害的导线，直接在大妈体内爆裂。那么如果罗将 Clone 包裹在其他物体上，是不是意味着那个物体也能够穿透一切呢？也许这就是手术果实觉醒后真正的力量所在。不老手术到底要怎么施展？是将生死轮回斩断，还是将人体结构彻底改造？谜团一样很多。相比之下，这一话里基德连磁石果实的觉醒能力都不用了，直接发动磁力将所有破头烂铁组合起来，一头瓷器大魔牛直接撞向了比格曼，简单粗暴，朴实无华。就是这糊在一起的分镜。前两天我在做解说时研究了很久，终于发现原来这是大妈的美腿。罗和基德2次连招，大妈连续吃下2个重击，一切都跟1030话时的剧情十分相似。当时大妈重新站起来后，认可了罗和基德的实力，于是用掉了一点说基德那一句只要时间够久，滴水也能穿石，不存在无法造成伤害的物体，像极了之前1034话三治 vs 奎因时出现的台词。三治也是觉得自己一系列攻势不可能完全不起作用，然后看似打不死的奎因就被一套连招直接踹飞了。而1038话的标题就是基德罗 vs 比格曼，已经完全对称了之前的几场战斗，连尾叶分镜都是以一场绝杀技作为收场。那么大妈真的有可能就此败北吗？虽然罗和基德被打得很惨，但其实大妈也已经是强弩之末，才会说出自己也很累了这样的话。
巨大化虽然给了他难以想象的力量，却消耗了1年的寿命。这么强烈的力量不可能完全没有副作用，再加上又遭到重创，大妈最后体力不支，不败而败，被赫拉和普罗米修斯带走，撤离战场。而罗和基德也耗尽了全部气力，无力再继续追击。大妈去不了屋顶，也算是完成目标了。这也许对双方来说都是最体面的结局。相信在1039话就能看到这场对决的结果了。还有一个小彩蛋，1038话作为农历牛年的最后一话，尾田用了一头魔牛作为结尾。那么作为虎年的第一话，我们会不会见到老虎的招式呢？路飞4档虎形态也许会有惊喜。以上就是本期海贼王1038话的细节伏笔分析啦。我是朱亚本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明年的海贼王相信也会继续精彩，我们不见不散啦！